大家好，欢迎收看这集的白话汽车，我是白宁啊。今天咱们聊一个最近特贵啊，升值特别猛的一个车，丰田 LC76啊。这个车是怎么回事呢？看起来特经典是吧？像一个老爷车一样，但实际上它并不是很老。我们今天这辆是一个2015年产的国5排放的新车。我们拍之前了解了一下整个丰田Land Cruiser 的这个系谱啊，这是怎么回事呢？其实1984年丰田就推出了这个70系列，当时是作为一个陆地巡洋舰系列的一个相对窄小轻快的一个版本，然后一直衍生到后来，其实就是现在普拉多的鼻祖啊，可以这么说。那么1984年至1999年是那个老的LC70的那个系列，但是它分很多啊，有70、71啊各种版本。那么这辆车呢，是后来丰田又复刻的啊，2007年到2019年期间，它叫 New 70 Series 啊，是一个全新的系列。它用了老的 LC70的整个的构架啊，包括底盘啊，包括车身，但是进行了一些现代化的改进，然后装的是 1GR 的电喷的4.0的发动机。这个车诞生的目的呢，其实很简单。我觉得一方面是因为大家对老70的喜爱啊，更多的是因为实用性，因为世界各地其实很多地方还是需要这种结构简单的硬派越野车的。那么丰田针对这个需求，又把这车重新复产了。所以呢，它在国外更多的是用为工具车啊。我在国外见过很多后面改成拖的救援车的呀，包括在非洲拉着大家看大象的是吧？好多都是这个车啊，有点像那个路虎卫士的那个定位。这辆车是我一个好朋友的啊，他们是做汽车的这个试驾活动公司的车。这辆车的主要的平时的用途呢，就是看路啊，看这些越野路段呀、冰雪路段呀啊，包括在试驾过程中做一些保障工作，拖个车呀、平整个地、拖个大爬犁啊什么的，干这个用的。所以我找了一辆最接近实用场景的，咱们今天来好好的看一看，聊一聊这车。啊，咱们来简单看这车的设计啊，它的前脸其实是比较新的啊，为了让现代人更能接受嘛，是吧？一体化的这个塑料前大灯，啊，镀铬的前中网，包括镀铬的保险杠的包角也变成了这个塑料的啊，相对软一点的。整个车的机盖有点变化啊，它的前机盖有一个凸起，这是新的70的标志，因为新的发动机会比较高嘛，还做出了一个凸起。老的70是平盖的。这个车呢，当然有一点改动啊。我们这朋友加了一个 Sabri 的涉水器啊，涉水喉，这样让这车在野外遇到有大水的情况下，涉水性能会更好一点。我们往后看啊，就开始变得古老了。离开这个前头之后，首先这前挡玻璃非常的直立，非常的平啊。那个年代的越野车都这样，第一代的帕杰罗也好啊，途乐也好啊，大 G 也好啊，都是直直的前挡玻璃，也不考虑风阻，是吧？而且前挡玻璃的装嵌工艺也非常的古老，是这种卡条工艺的，就一大胶条把它塞里边，想拆这玻璃特别容易，把这卡条一翻开就推出去就可以换一块啊，非常的方便，不像现在这个胶粘玻璃拆装还费点劲。咱们看这车侧面设计啊，这侧面就是特别古老了，不像前脸还做了一些现代化的改进，就完全是当年的老70的样子。这儿做了一个有点力量感的这个前轮眉的效果。其实大家看那个 LC60的老陆巡，大概也是这个设计思路啊，也是这样，非常像。然后这车追求窄，所以它整个侧面都非常瘪啊，这个立体感做的不强，然后直上直下的。这车的宽度呢，我们在数据上看有1860，行驶证上写，但我觉得不准。我们还查到一数据是1770，我觉得这个比较靠谱啊，非常窄的一个版本。这车长度呢是4720啊，轴距是2730。现在看起来还是非常小的，是吧？在80年代的时候，算是一个比陆巡小一点的一个中型越野车吧。其他的元素都用的是当年的，看这个天线，包括这个小灯，还特别复古的 Toyota Land Cruiser 这个标，镀铬的后视镜啊，而且这个雨搭子这个镀铬的手法也是非常的80年代，还有这镀铬的门把手，裸露的外锁，这一下就回到了过去。而这车当年设计的时候，也有一点心思啊。你看，虽然这个车门是完全的是一个老的、特别窄框的那种车门，但是后面做了一个全景的后窗啊，一直拐到了后头。然后它的车身的这个通气口放在了一个很高的位置，裸露着啊。这口干嘛用的呢？就是我们关门的时候，车需要排一下气，在这儿。大部分车都是藏在了后保险杠里头，它做了一个很高的高度。
这样的话，如果车涉水什么的，也不容易灌到车里边去啊。这车的高度呢，非常的高啊，实际见到这车比我想象中的要高。我们查到了几组数据啊，有1970的，有2米多的，但是这车可能也改过加高过啊，反正目测应该是2米加啊。我加上头发大概1.8米多点吧，比我高这么多，非常高的一个车。这车呢，如果你看这块窗，觉得还挺时髦的哈，全景的一个玻璃，但是一到后尾又打回原形了，非常非常古老的一副尾门啊，细细的这个边儿，卡条式的玻璃。方方正正的造型是吧？还带一个镀铬的门把手，这一看就是一个80年代老车的后尾，啊，尾灯还是老的塑料尾灯，保险杠镀铬的啊，做了一个塑料的边儿。我们打开一下这个尾门啊，这个尾门有一个叫法，就这种一大一小的，这叫阴阳门，左右开的啊，上下开的尾门叫天地门嘛，是吧？大家聊陆巡都会这么叫这个尾门。咱们打开这个尾门。我刚才看侧窗的时候，我就发现这儿有几个凸起，但是没有找到玻璃能开缝的地方，但是在里面找到了一个把手。实际上我们打开看，它最后一块窗是一个负压式换气窗，是可以整个打开的。这设计的有点意思是吧？隐藏的非常的好啊。这车后备箱要先开这个小的，再从里面的把手开这个大的。啊，我这朋友在里面加了一个 ARB 的这个后备箱的这个储物箱，这还是挺实用的。啊，也不影响后备箱的空间啊。看里边的磨损痕迹，就是没少装各种设备。然后后边有一个可以拖各种东西的拖钩，这还有一个上车的踏板，这儿能露出来底盘的尾端啊，非常强壮的一个带大梁的底盘，非常非常的厚实。然后后边挂的是备胎啊，我这朋友挂了一个普拉多的备胎罩，不过想想也没什么毛病，因为它毕竟是普拉多的鼻祖啊，虽然那会儿还没有这个名字。咱们来看这车的机舱啊，首先这发动机盖巨沉无比，一根铁棍支着啊，没有液压杆，减少爱坏的东西啊。1GR FE 发动机，这发动机第一眼看好高啊，是吧？为什么发动机盖要凸起一点呢？我们如果侧着看就看出来了，即使不盖发动机盖，这个盖已经高出了叶子板了啊，非常高的一个发动机 ，V6 4.0排量啊，是现在丰田的这些比较传统的车里都用的。陆巡啊、普拉多呀、F 勾啊，都是这机器啊，231马力，360牛米，整个机舱的结构也是非常的简单古朴，所有的东西排开了啊，非常容易维修，什么都能够得着，不用说修一个东西拆一堆那种，所以这在野外的情况下也是非常好维护的。既然是硬派越野车嘛，咱们就得抬起来看看它底盘到底什么样，够不够硬，是吧？跟咱们日常开的车有什么区别？看。前面是一根大硬桥的，一头一个巨大的球头，啊，之前咱们在吉姆尼上见过这样的底盘是吧？然后这一大支臂，好多拉杆都拉着，有一个完整的一个大车架啊，看从前到后的跟卡车一样的一个大车架，所有机械结构都在车架之上，所以这车底盘只有车桥啊，不会有嘟噜下来的发动机、变速箱什么的，都在车架上面。这传动轴后面是一大钢板弹簧，哇塞！这一个大车桥啊，看着就颠是吧？这后边加了一个锁啊，这是车主自己加了一个锁，这就是76的底盘，够硬是吧？全都这么老粗啊，特别硬。咱们来看这车内饰啊，哎呦，上车可费了劲了，特别老高，要踩一下它那个小踏板。哎，这前排座椅上来挺有意思的啊，它驾驶员是单座，这儿是。多出来一块啊，其实这是可以多出来一个座的，但是这车也是5人座啊，这特别像小时候坐那个海狮面包车，也是这样是吧？这个特别古朴，一上来啊，这个座椅的面料也是啊比较新的，就跟我在日本做过那个新款考斯特那个面料是一样的啊，带这种花纹的。我摘开了一个座套啊，给大家看一眼，这个头枕是一个硬塑料的头枕，非常的好清洁。这车的内饰呢？看门板就是完全是老车的样子，这小拉手就特别像小时候做的那个老海狮啊，就是这样的。但是还是做了一些现代化的设计和改进的，比如这仪表台，我们见到这个圆形的出风口啊，这圆形的出风口当年应该不是这样的，包括这个丰田的比较现代化的主机，这都是做了一些现代化改进。空调还是那最老的那种，一边蓝一边红啊，翻板式的手动翻板，非常简单好用。方向盘也是一个
比较新款的丰田方向盘，带气囊嘛，所以比较大。仪表呢也是一个相对现代化的丰田仪表，但是也没有更多的功能，也就是一个转速、一个车速、水温、油量，然后有一个电压表，能显示9到19伏之间的电压，就这么点东西了，其他就没有了。咱们这车已经跑了10.5万公里了啊，5年的车，5、6年的车，可以说真是干活的车啊。这个不是个收藏品，这是出力的。我这朋友也对这车进行了一些改进啊，比如加了一个这个小表，这个表是液晶的啊，可以显示出这个车的一些数据啊，比如它的海拔高度啊，现在朝哪个方向啊，包括这个俯仰的角度啊都有。上面加了一个顶盒啊，这个 LC76呢，因为玩的人比较多嘛啊，所以有各种各样的原厂的改装部件，这还是挺有意思的啊。原装度非常高，这顶盒能放点东西，这儿还能放点东西，然后整个的挡把还是老的那种典型的丰田的挡把，底下粗上面细。大家做过烤字没有？都是这样的挡把是吧？非常像。手刹在这儿，这儿有一个小杯架啊，正好能装下1瓶矿泉水。然后4驱的这个切换在这儿，也是只能停车切的那种老4驱。这儿有一个小烟灰缸，这儿有一个扶手，越野车标配是吧？晃的时候都得扶着一点。带电动门窗啊，电动后视镜，该有这样东西也都有，再多的也就都没有了。啊，坐在里面往外看的视野特别古老啊，车显得特别的窄。那这辆车呢是日本丰田的吉原工厂制造的，当然，这边是日本原装的那名牌，平行进口车嘛，它肯定有一些其他的身份。那边写的是阿联酋的一个公司造的，这个大家都懂的，怎么回事？一爬这后排就知道这个把手到底有多有用。后排没方向盘，只能薅着它上来。哎呀，这个后排一坐就更感觉到回到80年代的感觉。这门板依然是这么古朴，你看这丰田经典的这个锁车这个小舌头是吧？这些胶条全部都露着，这门条也是，就是最老的那个老丰田面包那种感觉啊。这车轴距2730，后排坐起来呢，前面是我正常驾驶位置，还行吧啊，不能论全算，反正还够坐啊，而且坐姿非常的高，往外看特别透亮。后排没有任何配置啊，什么出风口啊、扶手啊，一概没有。简简单单，它家这盒子上带一 LED 灯，能照亮，要不然连灯都没有。咱们下面开一开这个 LC76，带大家感受一下啊。首先那个钥匙，非常古老的丰田钥匙，但是它一看是现代车型的，不是那种特别老的，是吧？跟那个低配的雅力士什么差不多。来着车，哇，气势恢宏的声音，这个4.0，特别像考斯特那个声儿。走，先来一段非铺装路面啊，感受一下。啊，好颠啊这车，但是它的方向盘很轻啊，循环球转向机，而且这个转向助力弄得很大，所以在这种路面上不会打手啊，手的反馈几乎没有。但是车真的非常颠，后边是钢板弹簧的，然后内饰有点稀稀疏疏的响声。也不是很明显，但是在响，安全带也在打车身。大概开它去无人区越野什么，大概也就是这么个感觉。哎呦我天哪，这还是相当颠的。我不知道大家看到的画面是什么样啊？摄像小哥已经快没法保持平衡了啊！我这个方向盘的感觉真的是给人特别有安全感，就一点也不打手，很柔和，很轻便。但是车真的颠得非常剧烈。行，剩下的说车部分咱们到平整的路面再说吧，这不太现实。现在这样，哎呦，我们现在回到了平整的路面上啊，继续给大家说这车的驾驶感受。来，踩下，哎呦，离合器好沉，踩下离合器，挂入1档，走。起步还是非常轻松浑厚的，觉得这个发动机啊，这个1.0G RFE 231马力，360牛米，数据上还是不错的，但实际开起来并没有半点推背感啊！这一脚已经2500转了，它还是一个以低扭为主的这么一个感觉。方向盘非常的轻啊，刚才也说了，非常有利于越野啊，越野的时候不打手，即使再崎岖的路面，你方向盘的手还是很有安全感的。这车档换起来的感觉跟德系车还是挺不一样的啊，比较的
怎么说呢，没有那个特别滑的吸入感，但是档很好挂，每档塞进去之后，你觉得都很湿润、很润的这个档，但并不是那种特别顺滑的那种感觉。总体感觉像一个商用车。虽然我没开过考斯特啊，我觉得可能差不多。考斯特跟这开起来，每一次换挡还是挺享受的。坐姿非常的高啊，看窗线就这么低，所以视野非常通透啊，我能看到前鼻子的2个角。开起来路过狭窄路段啊、复杂的地方的时候非常有优势。整体就这么感觉，声音气势恢宏啊，丰田的那个大龟油扇功不可没，我管这叫金杯式声浪啊，大家可以听一下啊，踩一脚。非常气势恢宏，是吧？这车坐里边吧，你就感受不到任何的推背感，但实际上加速并不慢。你看表，一脚油的80了啊，其实还是挺快的一个车，毕竟数据在那儿的啊。虽然有2吨多重吧，在平路上开起来还挺爽的，我觉得。而且这个方向也并不会像我开过的一些妮娃啊什么那特别老的那些越野车那么模糊，它方向还挺精准的啊，挺精准、挺细腻的。总体来讲，它的驾驶质感并不是过古代的啊，无论转向啊、换挡啊，还是发动机的这个输出的细腻程度，还是一个现代的车啊，不是那种80年代那种老车的感觉，而且车况也比较新嘛，开起来还可以。日常用的话，除了离合器沉点，还是挺享受的。大后视镜，直上直下的，上面还有中东的这个纹，非常映在这个白车身上，非常有风情，我觉得很有意思。这就是今天带大家一起体验的丰田 LC76，非常有意思的一个活化石车型，可以说啊，1984年的设计，但是2015年生产的新车，国5排放，我们还可以开着去这儿去那儿。当然我们这辆就是回归它的本性啊，在中国应该是为数不多的真正干活的 LC76。随着这个排放标准的提升啊，平行进口车政策的改变，其实这种车后面就进不来了，所以现在行情看涨啊。当年买这么一个新车，大概也就是个40来万、50万的样子，现在二手车都已经涨到70、80万了啊，很多。我这朋友当年非常单纯的干活的目的买了这车，结果今天投资理财成功了，是吧？也很有意思的一个现象。我觉得这个车呢，一方面能让我们感受到80年代车的感觉，另外一方面呢，也体现了丰田的一个品牌精神，就是这个品牌在努力去制造最靠谱、最实用啊、最好用的车。那么像这个车，包括我们前一阵聊的皇冠155，后来的皇冠 Comfort 的出租车，是吧？都是原本这个车停产很多年之后啊，一直在生产，一直在被使用，很经典的样子。很好用的东西，其实有时候没有必要再去进化。那么 LC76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全世界各地现在有无数的这个车啊，作为工具车啊，在欧洲我见到救援车啊，在中东是吧，包括在非洲，全都在用这个车，非常的经典，是汽车历史上我觉得值得书写的啊，值得拿出来纪念的一款车。所以我们拍了今天的这集白话汽车，希望大家喜欢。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白话汽车，咱们下周再见。